卡罗尔，通信器的讯号正常吗？嗯，没有问题，我还和主教大人打了招呼。很好，你呢？战斗准备做好了吗？嗯，我们出发。前辈，我真的超级震惊，瓦尔特先生居然是那个 ET Studio 的制作人。哎，那个 ET Studio， 啊，我真的看了吗？我用的是速读法，速读，我看文字都是一目十行，快速用大脑拣选关键信息，所以我读书超快，忘得也超快。哎，怪我，我太注重任务本身了，别的没仔细看。反正我确实读了，要不然我能对现在的状况这么了解吗？哎呀，这些不重要，重要的是瓦尔特先生现在是我的偶像了，我要想办法和瓦尔特先生多增进感情。Fully charged. 主教大人，如您所见，我们来到了位于半空的平台。这些砖块原本并不存在，随着我们的前进，它们从上方落下，自动搭成供我们通行的台阶。对方应该发现了我们，但目前为止我们还没有遭遇任何敌人。主教大人。哦，他应该听不见，抱歉，我应该告诉你一声的。啊，哎，谁啊？不要乱猜，我本想保持沉默，可你们实在是太拖沓了。谨慎是好事，不过你们放心，这条路会畅通无阻，直接把你们送到我面前来。所以快来吧，我等着你们。再确认一下地图吧，目标地点是……喂喂，这个世界还残留了一些……太嚣张了吧！不能大意，我们真的要上去吗？目标地点已确认。也没有别的选择了。第三小队，原地休整。这个世界还残留了一些崩坏，不能大意。欢迎天命的小朋友们，你们可真叫我好等啊！我要向三位表示谢意，多亏了你们，我总算成功调出了理智绿城。从这个角度来说，三位帮了我一个大忙。那么 Lucchini， 把你的仆人借我一用，让他来招待咱们的大恩人。集合！你来了！天命现在也招生了！你一招上勾拳！
他不像是阿斯兰的家人。一击必杀。好久不见了，要变牙医是吧？我都看认不出你了。听而已，就是提醒。喂，我给你，让你的将军小心一点。面前的这位，机会来了，可是曾经的雷之力，就是现在，他的能量应该挺宝贵的，趁此机会作为启用吧。喂，愣是也没威胁我。Yeah.
杀一群。这这你就还打仗。好吧，你欠我一个人情，我给你。小心。大丈夫。私の隊員を傷つけさせない。うん、君の言う通りにしよう。最も厄介な敵は優先的に片付けた方がいい。そうだろう？彼女の立地エネルギーは価値がある。少しも残すな。这里就交给你的小将军了 ，Lucky。走吧，我们去为天上之人打开心脏之门。坚持住，坚持住。剑是天命的科研部根据你的体质特地定制的，它能从周围的环境中吸收、存储和释放崩坏能，相当于一只与你并肩作战的崩坏兽。但是要记得，你的体质比别人更易于接受崩坏能的增幅，也更容易陷入崩坏能过量的险境。答应我，千万不要逞强。我知道你有很强的责任感，但千万不要做出超越极限的事情。すみません隊長、約束したこと守れそうにありません。人化試練崩壊エネルギー封印完全解除。
你好，你说乔伊斯，他怎么了吗？你怎么……啊，对了，雅一，那孩子的资料都登记在天命的资料库里。如果艾姨没有弄错的话，需要最高权限才能解锁。请你理解，我不希望他知道这件事。乔伊斯是可可利亚制造的克隆人没错，但这已经没有意义了。虽然我不想承认这一点，但他的确已经死了。乔伊斯不是谁的重生，只是他自己。我明白你的担心，感谢你的好意。我是他的父亲，我很爱他，尽管没有血缘关系，但我待他如己出。我不会弄错这份关爱的方向。乔伊斯，这是个英雄的名字。不，你的问题有点犀利啊。不，没关系，你是一番好意。你问得很对，我也心知肚明。我知道那孩子不是乔伊斯，我知道他不可能经历乔伊斯的人生，不可能变成那个人了。即使他长大了，即使有乔伊斯的头发和眼睛，有乔伊斯的笑容，有他那份勇敢和坚定，他也不会成为乔伊斯了。我知道的。我想给这孩子一个能让他自豪的名字。崩坏走了，逆商奋斗的目标已经实现了。这孩子不需要成为任何人，他只要做他自己就好。他会拥有乔弗里·乔伊斯·杨的人生。呵呵，这就是我们努力战斗的意义，不是吗？